这个男人只是出来买了杯咖啡，竟意外救了自己一命。但还没等他缓过神来，更多的碎片从天而降。他第一次感受到死亡离自己竟会如此的接近。伴随着剧烈的轰鸣声，一架冒着火星的飞机从空中掠过，直撞向了小镇的加油站。在一阵巨大的爆炸后，半个小镇化作了废墟。幸存的人们根本不清楚发生了什么。前一刻，他们的家人还在溜冰场欢度圣诞节。仅仅过了15秒，无数个家庭便就此阴阳两隔。为食魔还是当我有什么莫名大主？谢谢我好。这是上世纪最恐怖的一次空难。随着消防队和救护车的赶来，记者们也蜂拥而至。他们纷纷猜测起了导致空难的原因。有人说是伊朗对美国的报复，因为前不久美国的一艘巡洋舰用飞弹击毁了一架伊朗客机，造成了290名无辜乘客的死亡。美国舰长明知那是客机，却狠口说对方靠的中断，就这样把一场屠杀变成了意外。美国政府非但不道歉，也给舰长颁发了荣誉勋章。这事已经引起了伊朗人民的愤怒，遭到报复也很合理。经过一整夜的搜寻，警方确认了飞机上的259名乘客已全部遇难。可令人费解的是，飞机上的黑盒子在爆炸时记录中断，只留下了180毫秒的嘶嘶声。而且事故发生时，明明是航空公司1年中最繁忙的时候，飞机上却还有165个空位，却很难不让人怀疑，事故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的秘密。空难发生的14天后，英国召开了罹难者家属见面会，首相和交通部常装模作样的安慰家属们，但吉姆却不需要什么安慰，他想要的只有一个真相。交通部长连忙用保密的理由搪塞了过去，可不公布调查进度也就算了，政府也禁止家属去认领罹难者的遗体，美其名曰怕家属难过。就在吉姆为此愤愤不平时，一个报社记者主动找了上来，说他知道罹难者遗体就被堆放在洛克比溜冰场内，可以趁着警卫不注意偷偷溜进去。Phil 那么稳定，吉姆没有丝毫犹豫，即便女儿已经遇难，他仍想见对方最后一面。但就在偷偷溜进去后，映入眼帘的却是无数盖着白布的尸体。他要怎么从中找出自己的女儿呢？好在场馆中有一个正在做记录的反应，或许